通通下车，通通下车哈、哦！男生站左边，女生站右边哦。人要站中间，对不对？我没有灯条，没有脸镜。无脸，他是无脸镜人、啊。他说我们都没有灯顶的。来迎接你们啊！你们啊，你好厉害哟、哦！我上去脸整个肿起来。对啊，吼、哦，一个头两个大，啊，你也头痛对不对？啊，我怎么已经头晕了？对，因为我看到后来他们照相，你就不见了啊。第一次上高山就走得上去，你真的厉害。你还是要看到我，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我们今天都没有。啊，子琪嘞，子琪还好吧？下来就比较好了吧？昏睡啊，哦、他在昏睡。那我来拍一下他。我拍一下他昏睡。哎，醒了哦！我想说拍一下你昏睡的状态，说结果你醒了。哈哈哈哈哈！对了，我没有，他们就一直吵，我说没有，我们今天只公主风。哇，你头发剪好短哦！他没有戴高跟鞋，他不是，是那个只公主风吧？我们没有去西风什么？前面的那些，最后那个桥，没有，最后面那个桥，桥。